1942年7月，美军制定了代号为瞭望台的战役计划，希望在所罗门群岛发起攻势，并以其为跳板进攻新几内亚，最终撕裂日本的西太平洋防御圈。而今夺取瓜岛和图拉吉将是这一系列反攻的起始点。夺岛舰队的核心是美军特纳少将指挥的运输船队，他负责将 1.6 万名士兵与大量物资运送上岛。为其提供护卫的是英军克拉利奇少将的舰队，由8艘巡洋舰和15艘驱逐舰组成。美海军中将弗莱彻则率领3艘航母，为登陆部队提供空中支援。美军于1942年8月6日抢占了具有咽喉意义的瓜岛群岛，范德格里夫特将军率领的海军陆战幺师成功登陆瓜岛，并占领了日本人正在修建的机场。8月7至8日间，瓜岛和图拉吉相继被美军攻取。战前形势，美军瓜岛登陆引发了日军极大恐慌，于是迅速反击美军成为了日军最急迫的使命。此时大量的运输船集中的海滩边，海滩上到处堆满了小山一样高的军用物资。日军准备派遣第8舰队打击登陆的美军，由于事情紧急，舰队司令三川军一直调集了5艘重巡洋舰、2艘轻巡洋舰和1艘驱逐舰就赶紧出发。他的任务就是突破美军封锁，消灭瓜岛的美国运输船，困死刚登陆的美国陆战一师。兵贵神速，美军8月7日白天登陆，三川就于当天晚上发起攻击，这一点确实出其不意。他首先仔细侦查了美军的部署，这时驻守在瓜岛保护的是克拉利奇少将指挥的掩护编队，编有巡洋舰、驱逐舰各8艘，负责直接掩护登陆运输队。决定利用日本海军优势炮击命中率高，尤其是93式氧气鱼雷，日本人对其抱有极大的信心。日本93式鱼雷，它所使用的是氧气浓度更大的压缩氧为动力，不过安全性隐患极大。这种鱼雷射程射速达到40节左右，推力足，装药量可达495公斤，超出美军1/3，而且少有气泡，不易被发现。相比之下，美国海军的 MK-15 型鱼雷射速仅为 26.5节的速度。如果对美国舰队发起攻击，就要避免美国航母的轰炸。三川决定选择在夜间发动袭击，这也是日本海军一直引以为傲的夜战能力。然后三川军一严令舰队沿路保持无线电静默，以保持舰队的隐蔽性。而美军这边因为各种侦查的情报不一，混乱交织，居然没有判断出三川舰队的攻击。弗莱彻中将眼见登陆已完成，希望撤走航空母舰。他的担忧是，在掩护登陆期间，他的航母损失了10多架舰载机，且航母油料也告急。最主要的是，弗莱彻害怕日军鱼雷机的进攻。在8日晚间，弗莱彻不顾反对，率领航母编队驶离瓜岛海域。这一变故让特纳少将大为光火，因为失去空中掩护的运输船对日军来说无异于活靶子。多年后，特纳仍将当时失去空中支援的感觉形容为好比被扒光。面临窘境的特纳紧急通知了克拉利奇以及岛上的陆战队指挥范德格里夫特少将到一艘瓜岛沿岸的运输船上开会，商量解决办法。此时美军瓜岛海域部署分为3个巡逻区，南区由第1大队3艘巡洋舰、2艘驱逐舰负责警戒，北区由第2大队3艘巡洋舰、2艘驱逐舰负责警戒，东区由第3大队2艘巡洋舰、2艘驱逐舰负责警戒，另以2艘驱逐舰在萨沃岛以西巡逻，作为雷达警戒哨。在接到特纳的会面通知后，克拉利奇乘坐旗舰澳大利亚号重巡洋舰离开南侧海峡，留下芝加哥号和堪培拉号继续巡视，并将南侧指挥权交给芝加哥号的舰长鲍德上校。但是也许是觉得暂时的离港无伤大局，
克拉利奇并未向北侧的阿斯托利亚号、文森斯号和昆西号三艘巡洋舰通报去向，也未部署战斗方案。三川军一看到侦察机发来的情报，就心里有数了。细致的三川军一在战前已要求所有军舰对所有使用的设施全部核查一遍，包括照明弹发射器、鱼雷发射，确保开战时没有任何故障。这个准备工作成为战役是制胜的关键。海战过程，8月9日一时，日舰驶抵萨沃岛西北，日军瞭望兵夜战素质较高，在成熟雷达出现之前，日军的观察哨还是有一定优势的。日军遭遇两艘美军驱逐舰，由于当时美军的雷达技术还不太成熟，舰长还不太相信雷达的情报，造成美军驱逐舰竟然以为是有舰。恰在此时，三川率舰队实施了巧妙的机动，从这两艘美舰之间进入铁底湾，而美舰却还没有察觉。三川意识到自己编队长达8公里，作战海域狭窄，又是夜间，编队作战多有不便，于是果断下令各舰按照作战计划自行战斗。1时33分，三川下达总攻击令，直到10分钟后，美军帕特森号驱逐舰才发现日舰，刚用无线电发出警报，注意，有不明身份军舰正在进入。日军的水上飞机就投下了第一颗照明弹，将南区的美舰照得清清楚楚。著名的萨沃岛海战就此惨烈开始，日军的炮弹和鱼雷接踵而来。首先遭殃的是澳大利亚海军堪培拉号巡洋舰，连续两条鱼雷击中右舷，右舷后被24发炮弹击中，不到5分钟就失去了战斗力，只得于天亮后自沉。接下来，芝加哥号接到报警，这时舰长鲍德刚从睡梦中惊醒，赶紧指挥战斗，就发现有数条鱼雷射来，立即转舵规避。为时已晚，舰首被一条鱼雷击中，桅杆也被一发203毫米炮弹击中，芝加哥号连连开炮还击。由于日舰速度很快，只来得及向日军队排列最后的西风号驱逐舰发射了25发炮弹，仅击中一发，就失去了目标，只得向西退出战斗。最先发现日舰的帕特森号驱逐舰与日舰展开炮战，舰长下令发射鱼雷，鱼雷长居然未听到命令而没执行。就在这一念之间，该舰就被日军击中一弹，两门舰炮被毁。而巴格雷号驱逐舰好不容易占领了发射阵位，舰长下令发射鱼雷，但鱼雷射击诸缘却没装定，眼睁睁看着日舰离去。等到鱼雷发射，早已追不上远去的日舰了。此时芝加哥舰长鲍德犯下了他一生中最致命的失误，也许是睡得迷迷糊糊，又突遭猛烈打击，急于抢救军舰，竟然没有及时向上级报告战况。三川仅用6分钟就重创南区美舰，随即全速向北区杀去。由于芝加哥号未将作战情况通知北区和东区，加上当晚天气电闪雷鸣掩盖了南区的炮声和火光，北区美军全然不知日军已经杀来。三川舰队又变成了两路纵队，突然来一个180度的大转头，这两路纵队正好把美国北方舰队包围了起来，成了一个在海战史上都很难找到潜力的阵型。第8舰队各舰的火力全面开火，北区的文森斯号巡洋舰的舰长利弗科上校虽比较警觉，在1时45分时感到舰身在微微震动，还看到南区有炮火闪光，但他误以为是友邻在射击敌机，根本没想到是在进行海战，反而下令做好对空战斗准备。日舰接近到8000米距离，先打开探照灯，随后就以所有炮火开始齐射。搞笑的是，利弗科竟然以为是南区美舰，用报话机要求对方关掉探照灯，停止射击，还命令升起军旗，以表明我是友军的身份。日军则还以更猛烈的炮火回答他的要求。利弗科这才明白过来，
下令开炮还击，但不久舰载水上飞机被击中起火，成为夜海中明显的目标。这时日军都不需要探照灯就可以打击，集中炮火猛轰，文森斯号连连中弹，不得不左转撤离。这时日军的鱼雷又蜂拥而来，左舷连中三条鱼雷，机舱爆炸，舰身严重左倾而沉没。阿斯托里亚号巡洋舰遭到攻击后，枪炮长下令还击，舰长又认为是在打自己人，匆忙命令停止射击。然而日军的炮火却毫不客气地扑过来，舰长才命令恢复射击，但日军炮弹一发接一发命中，阿斯托里亚号燃起大火，上层建筑几乎全毁，只得向萨沃岛东南撤退，于中午十分沉默。日军接着又用探照灯照住昆西号重巡洋舰，然而此时昆西号的大炮还没转过来，日舰发射的炮弹已经在旁边掀起高高的水柱。昆西号用主炮向亮着探照灯的鸟海号猛轰，居然命中二发，其中一发炮弹正中舰桥，击中了旁边的海图室，里面34名参谋军官全被炸死。可惜才进行了2次齐射，舰长就以为事务机有舰，下令停止射击，错过了大好战机。这一下日舰乘机分为两列，对其进行两面夹击。昆西号中弹多发，20许日舰发射的一条鱼雷命中左舷，机舱爆炸，燃起熊熊大火，不久沉没。由于日舰集中攻击美军的巡洋舰，美军2艘驱逐舰幸运躲过一劫。至此，美军护航舰队几乎遭遇毁灭性的打击，整个登陆场的美军都陷入恐慌，特别是那些浅滩上运输船里的人们，他们呆视着远方海面的火焰，惊恐的目光随着飞行的炮弹轨迹而左右移动，好比在看一场地狱里的网球赛。很多人心想，这下在劫难逃了。海战争役，此时运输船队已是砧板上的肉，静候日舰宰割，但三川陷入了两难之中。如果三川掉头攻击海滩附近的运输船只，是垂手可得。然而三川军已陷入了偷袭珍珠港石南云中一同样的决策困境。一，他担心天亮后遭到美军舰载机的攻击，为避免不必要的损失，于20:20下令返航。二，三川对图拉吉和瓜岛近海的礁石分布不熟悉，而昆西号那发差点击中自己的炮弹恰好打坏了海图室，舰队在前进与回航时变得一抹黑，夜间航行就极度危险。最后基于这些考量，三川最终决定放弃攻击美军运输船，并取到萨沃岛北侧海峡脱离战场。返航途中，加古号被美军 S-44 号潜艇鱼雷击沉，三川在日后饱受指摘。很多日本军方人士认为，即使付出全军覆没的代价，也应该击沉美军运输船队，瓜岛上的美军将很快弹尽粮绝，太平洋战争的进程很有可能是另一走向。海战影响，在萨沃岛海战中，盟军损失了4艘重巡洋舰，日军伤亡不过200人。美国海军上将欧内斯特金感叹道，这真是开战以来最黑暗的一天。和偷袭珍珠港相比，这次突袭可以算是真正的男子汉风度式的战术袭击。在历史学家眼里，萨沃岛海战被视为美国海军历史上最为惨痛的失利，有的人甚至说它比珍珠港还惨，因为珍珠港事件更多的被视为一次不宣而战的卑劣偷袭，可萨沃岛海战不是，这是双方舰队的正面对决，所以美军的一败涂地更令人沮丧。特纳少将的观点更能解释这场惨败，他说美军败于心理上的懈怠与盲目自信，我们的军官与士兵都鄙视敌人，觉得自己在任何境况下都是胜者，其所言不虚。一个佐证是，当日舰来袭时，5艘美军巡洋舰里有4艘的舰长在睡觉。这一场战役后，文森斯号的舰长里弗科尔从此再未指挥战舰，他被调回国内担任文职闲差，
终其余生都因这场噩梦而饱受精神折磨。鲍德成为事后军方调查所认定的唯一责任者，于1943年抑郁成病，在家自杀。这一战可谓给美军造成的伤害是巨大的。意识到打赢瓜岛战役必须抢夺制海权，而抢夺制海权必须先抢夺制空权，因此随后迅即建设的亨德森机场在未来残酷的瓜岛战役起到了至关重要的作用。这场海战是整个瓜岛战役中数场空前惨烈的海上对决的第一章。在接下来数月，美日双方还将在这里爆发数次毁天灭地的海空碰撞，海床上也将撒下数不清的战舰与飞机残骸。如今对于这片海域已没多少人知道其原名萨沃海峡，遍布海底的残骸则赋予了它一个悚然的名称——铁底湾。